泊船瓜洲，泊船瓜洲。好的，来，那么呢，今天呢，你们先打开那个赏析，来先自己理解，不要上网课的人自动自发。好的，首先我们介绍这一个写诗歌的作者，他的名字叫王安石，他是北宋杰出的政治家，临川人。那么宋人忠实考中进士了哈，那这个就是他的个人履历。OK， 你有兴趣可以按停间隔自己阅读一次。好的，那么呢，这首古诗的含义呢，其实做一个总结，它就是一个诗人凭诗借景抒发思乡之情。古时候交通不如现今，四通发达，离乡远行后，即使思念家乡，也不能马上回乡团聚。因为呢，以前的那些做官的人，就好像现在的首相啊，或者是副首相那些之类，他们可能来自吉打州、沙拉瓦州、沙巴州。那么你执政的时候，你要去到我们的布图拉加亚在那边执政，所以呢，他们必须离乡背井。那么因为现在的科技发达，你可以搭飞机、坐船、驾车，可以立刻当天来回家乡。可是呢，以前的人呢，因为他之前是其中一个当官的人，那么呢，他离家的时候呢，就是不能立刻马上回家，所以呢，他写了这首诗歌，想念、思念他的家乡。京口瓜洲一水间，中山子隔数众山。春风又绿江南岸，明月何时照我还？好的，首先第一句，京口瓜洲一水间。OK， 好，来，等下来解释哈。首先我们要注意这几个多音多义字。OK， 第一句，京口瓜洲一水间，这边读间。那么间，当我们读乡间的时候，我们读间；可是我们读第四声间隔的话，就是说很像我们的房间啊，我们组成几个小间隔，你一边我一边。然后第二句，众山子隔数重山，这个不读数众山，数重山。数重山的意思就是说，当它变成一个数量，所以我们叫数重山。如果它是形容词，我们叫重量、体重。OK， 这一个数呢，我们已经读过，还有三个多音个多义字，一个读数，一个读数，一个读所。OK， 那么呢，当我读数的时候，它是个动词数数；当我读数的时候，它是一个名词。很像这一个数就是动词，我数东西的数，数就是数字的数，所以这一个我们读数，不读数，也不读数，我们读数。第二个字，当我们讲 number 数字，接下来我们有看到的这一个，最后一个字，明月何时照我还？照我还呢，还东西我们还有两个多音多义字，我们比较普通的常看的。一个是还，一个是还，还有归还。好的，泊船在这里呢，意思就是停船靠岸，就是我们每次说的泊车巴丁。OK 啊，你们18丁是很容易看到爸爸如何从出海回来，如何泊船的。瓜州呢，其实是在长江北岸，扬州市南和京口相对的一个地方。京口呢是在长江南岸，现在的江苏省镇江市。好的。众山的意思呢，其实是现在的南京紫金山，其实就是一座山的名字。那么数重山就是一层一层。OK， 就好像我们从18丁望向太平湖的时候啊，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有数重山啊，是在这里呢，太平可以看到这个景象。绿呢本来就是绿色嘛，可是这里呢的意思就是吹绿了。OK， 吹绿了。好的。京口和瓜州不过是一水之遥，就是说京城跟瓜州就是这个王安石住的地方。那么呢，其实呢只不过是相差在一水之遥，可是这个一水之遥不像现在可以坐快艇直接到。中山也只隔着几重青山，中山就是他的家乡的山的名字。温柔的春风又吹绿了大江南岸，可是天上的明月啊，你什么时候才能够照着我回家呢？就是说，其实他现在呢正在工作的岗位，他没有办法回家。然后这边只要是诉说着他很思念他的家乡。
OK， 这个赏析呢，等下呢，我在结尾的时候会发一个链接给你们。这一个老师解释的非常好，非常生动，有图画的，有卡通片动画的。所以呢，第一个，如果我们要填充话，京口瓜州一水间，中山子阁什么山？好的，过后呢，来打开我们活动卷，我们来检查答案。京口瓜州一水间，种山子阁树种山。OK， 来间，这里是房屋空间还是一定的距离之间？答案是一定的距离之间。第二题，阁在这里，种山子阁树种山，阁是隔壁还是间隔还是隔开？答案是间隔。接下来，京口瓜州一水间，一水到底是长江、长河还是一地水？答案就是一地水，肯定不对，所以答案就是长河，长长的河。接下来我们来看树丛山，树丛这里是几层？很重还是很大？刚才我们有解释了，是几层？春风又绿江南岸，春风来了，又吹绿了江南的岸。接下来，明月何时照我还？照我还这是什么？回他的家乡。接下来，春风又绿江南岸，又的意思就是再 again。明月何时照我还？明月就是什么时候？我什么时候才可以回家乡？好的，就是这个赏析的作品 ，OK， 这个老师解释的很好的，像我会发链接，你们慢慢看，然后认识。好的，谢谢。